今天吃个牛窝骨。老铁们，今天爱心留个关注，谢谢大家。别为这么快辣。好嘞，慢慢煸，别崩掉牙。你放着，我自己喂，不用你喂。今天吃个排骨。老铁们，今天爱心留个关注，谢谢大家。
今天吃个下一味。老铁们，点点爱心，留个关注，谢谢大家。